都是痛风老饕易胖体质，带你一起吃美食。今天是一个特别企划，我们特别企划是要带大家去老派约会啦。这次呢是评比系列，因为我本人就是很喜欢走一个复古风格。这次我们挑选了台北精选三家复古牛排餐厅，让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去体验台北的老派约会。我们设定了不同情境，还有不同的约会氛围，精选这三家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跟我们一起老派约会吧。请问你是一个人吗？我哪一次不是一个人？今天我们请到约会神童。今天看到的才是真实的我。我傻眼，因为我现在就闻到香水味了，我没有在果果身上闻过这个味道。我也没闻过。哎，我们邀请到约会专家，约会次数超过63次，跟我们一起评选第一家红屋牛排餐厅。不知道该怎么点，我们教你。因为我自己觉得这间店啊是比较属于入门平价款的。我呢基本上是非常吃油花多的，所以牛小排是一定会点。或者是你想要再进阶一点点，吃到乐眼牛排。乐眼牛排对我来说肉质偏甜，所以我还蛮喜欢的。你不甘于只是这样，想要秀两下的话，我跟你说，像这种等级的餐厅，牛排加鹅肝非常好吃。所以你的第三个华丽的选择就是牛排加鹅肝。它上盘的时候是以铁板上盘，所以如果你要再点海鲜啊等等，它其实就是会熟透。所以我自己觉得来这种地方吃铁板牛排，就点它的中阶跟不用太高阶。然后你们又是跟在一起而已嘛。对啊，先不要把自己变太高。对啊，一下全部投出来干嘛？你以为他其他配餐，绝对会把你喂饱，所以不用担心。然后第一次又会带点小紧张，吃不了那么多，我觉得这样刚好。你点的这三个我都好想吃，我都不知道我是要跟你约会还是跟其他人约会。你就学起来去跟，给我去跟别人约会。大餐前面包有两种，一种是这种小餐包，然后另外一种是大蒜面包。那面包上来热热的时候，要赶快把奶油抹进去。上次我的室友跟他说不要，这次我忘了讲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适合健身的它这个酱呢是一人给你一盆，不要跟人家分，因为这个沙拉千岛酱很传统，很好吃。它的副餐沙拉，我觉得有点深，你可以翻过来让铁板再烫它一下。对，非常很棒的技法。好幸福啊！没错，就是要这样子。它上面会煎的焦脆焦脆的。这个经典的鹅肝配牛排叫做 Rossini 牛排。享受主厨特餐就是三重享受，有大虾、有鱼以及牛小排。如果你没有喜欢吃那么多海鲜，我推荐你可以直接吃牛小排，因为牛小排真的好吃，肥牛。用铁板的牛小排最好吃，因为牛小排通常。铁板就会让那个肥油变得香香的，非常香。
现在会有洋葱，有点焦香焦香洋葱，你也可以合并在一起一起吃。你不要吃我的吗？地宫这个是乐眼，我觉得乐眼的好处就是它非常肥厚，嗯，很大一块，肉感十足。三分熟是吃它的甜味，然后五分就真的是吃它的那个油焦香酥。现在是甜点时间，也是亲密接触时间。如果你坐在对方的对面，请用你的深情的眼神看着他。我觉得他要邪教的，有这个蜡烛。你的手会闲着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的手，这边的手，就往左边这样子。嘿嘿，等一下，太不自然了吧？刚发生什么事吗？最后上的是传统 cheese 蛋糕，这 cheese 蛋糕很老派，我喜欢。来这种餐厅，我觉得最适合就是直接吃牛排，因为它是铁板，热腾腾的。如果海鲜身手都控制不好，它就比较容易偏硬偏软。但是牛排呢，你自己可以控制。你可以说我要三分熟。那同等级的话，我觉得詹米也是差不多，只是它不是用铁板来做，初阶入门款。我就很适合，就是刚出社会的新鲜人，他们在第一次就是纪念日的时候来这样子。价位大概是落在1500到2000上下，所以它都是还可以负担得起的大餐。嗯。dating， 没有带玉米大亨来，这是人生第一次 double dating， 是哦，对，是你的吗？对对，我的，还逼着跟姐姐一起。第二间我们来到的是如斯葵，应该不是那种就是吃了然后回家会说我想要再吃起来的。哦，不会，不会，因为我们之前有去吃过一家，就是吃完立刻再散步去吃干杯。约会前有两件事情一定要知道，第一件事情。就是你本人牛排的盎司量，一般都是8到10。那像我这种胃量比较大一点的女生的话，大概就是10到12。但是我不是大大胃量女生，大大胃量只会到女生。我想说，你今天是那个男性代表，对对。你可以拿到几盎司？应该12盎司以上没问题。12盎司。第二个呢，其实是你要知道你自己是喜欢吃偏瘦偏肥。还是油花多的，如果你想要油花多一点的，你就可以点乐眼；油花中等的，你就可以点纽约客；比较瘦的、比较鲜嫩的，你就可以点菲力。你就会比较知道你要吃哪一个部位这样子。那你不知道的话没关系，你就举手问他们说：“我今天想要来点偏肥的。”那他就介绍给你。服务生人都非常好，嗯，对对对，他们会非常亲切跟你讲。大家不要被他的面包给诱惑了，虽然他的面包很好吃，但是不要续。我们上次就是忍不住诱惑续，后面吃不完。龙虾浓汤，我们其实是点一份，然后他可以帮我们分成两份，所以你两个人来的话也非常 OK。可以配面包吃，很赞。这好适合 double dating 的景，我的妈呀！真的。其实是不吃干类的东西哦，真的吗？内脏类？对，我不敢吃干。那如果他通过我的考验的话，表示他真的。那你马铃薯扣在挖大球？它不会有那个粉粉的，哦，没有，跟那个台式那种黑白切或是。或者是那种法式那种鹅肝酱，我们是台味妹妹啊，台味妹妹，还蛮好吃的，可以，它眼睛睁大，很好吃，是它的厚度正确，焦度正确，然后我觉得最正确就是它搭了马铃薯泥。
我们点这块是红坊牛排 Porter House， 它刚好是一左一右，然后各是一个比较肥一点点的纽约客跟一个比较瘦一点点的菲力。 Double Dating 就是要吃这块啊，你平常吃得到吗？这一块呢其实是乐眼牛排，这个地方呢会比纽约客再肥一点点，可是我自己超喜欢。这样点的方式呢，就是其实我们一次 Double Dating 可以吃到三款牛排，这是热盘，超级专业，还让我们先拍照再上热盘。我在楼下跟小熊在等待的时候，我就问小熊说：“哎，那个就是 这些各个部位到底油花分布是怎样？”然后我们就开那个解剖图这样子，他就说菲力是油花最少的部位嘛，然后我就说：“哎，那这样子可以把菲力做得很好吃的店，一定是就是很棒很赞的地方吧？”然后我想说：“好，那就来考验一下，可以吃超烂的。”通过考验了吗？有通过考验。想要吃牛排，可是又怕就是说点到的地方，点到的部位太肥的话，就是其实这家菲力超级可以通过。那男友有通过考验吗？有，可以过关。其实我平常也不太吃菲力，因为我对菲力没有信心，因为这个瘦肉的程度会让我失去信心。你再说一次，你对谁没有信心？菲力。那你现在，它的菲力好好吃哦。是不是等我刚刚讲的，热盘上本身就有牛油的香气，所以它让我补足了油脂的部分，可是又吃到菲力的嫩。我本来以前菲力每一块都要沾马铃薯泥的，但这不用，这直接吃。觉得最好吃的就是马铃薯泥。做马铃薯泥的，马铃薯要那个特别挑过，马铃薯它有各种口感，然后不一样，然后有的是比较沙，然后有的是比较淀粉比较多，比较弹，对，比较弹性，所以它做起来就会比较是有 creamy 的感觉，对，还保有菠菜的口感，就是你吃得到菠菜本人。你就是要 double dating， 你才有办法每一块肉都吃到、啊。对，这是真的。我觉得真的店员太专业了。对，而且我喜欢他们有自信，有点霸道霸气的感觉。喜欢。感谢暖男，一头哎哎。我以为你是酒精师啊，都是。感觉这样切下来很浓郁的感觉。超浓！甜点评选大会，请投票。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官方的说法吗？还是？官方说法就是，哎、欸，那个朋友介绍，朋友的朋友介绍认识。对，官方你的朋友是那个交友软件。对，网络上的朋友啦，网络上的朋友，我们也算朋友介绍认识的、啊。那个朋友是房东。哦，对，朋友介绍认识，跟他们一样。其实我那时候知道的时候也还蛮意外的，因为红婷会跟我们分享他的故事。如果想听的，去星期三省今天。他们俩竟然是在交友软件上认识，我呢就直接在交友软件改观。因为我自己觉得，我像我表妹那么赞的人，都可以在交友软体上遇到人，也就是代表说，像我表妹那么赞的人，也都在玩交友软体。那很好，我喜欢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哦，那在上面就其实就像一个约会市场，就是什么人都有，当然有好有不好，然后都可以找到自己适合的。没想到他们现在又要结婚了，我就觉得不容易啊，爱情这条路。看完我们约会，你们是不是也想约会了？是不是也想重返约会市场了？我跟你们说啦，用交友软体对我来说就很像找一间新餐厅。以前只能走在路上面，然后你遇到这家，哎，觉得好吃，然后走进去，真的吃到，你才会觉得好吃。但是呢，现在哦，科技发达了，你可以用不同的方法认识一间新的餐厅。我找餐厅会逛 Google Map， 你找对象也可以逛逛 Sweet Green。
Sweetgreen 呢是一款认真的交友系的软体，它呢透过软体的设计，让你可以感觉到不一样认真交友的方式，而且可以帮你们过滤掉想要速死爱情的人们。它其实还有一个功能，我觉得还蛮赞的，就是一个提问的功能，直接切入价值观。我觉得这比看照片更真实。这些问题其实我觉得都非常认真，值得思考。比如说他会问一些宗教上面的问题啊，工作上面的问题啊，或有些是很有趣的问题，比如说喜欢臭味啊，还是你有没有什么怪癖啊，其实都是我从上面找到的题库，连我们这种现实生活认识的人也不一定有回答过的。但是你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认识对方，我觉得还蛮赞的。自己有兴趣的，你也可以上 Sweetgreen 里面去找找看，把那些题目记下来。今天因为 Sweetgreen 呢，我请他们邀请他们在婚前最后一次使用交友软件，感谢还要让我们机会这样出来学校的投票一下。没错，他们真的认真冒使用，因为 Sweetgreen 是认真要结婚的软件。然后你的朋友，对，我的朋友也真的有因为这样稳交到现在。Sweetgreen 吗？对，应该有4-5年喽。它上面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可以每个人都可以发起一个约会，如果想要参与的约会的人，他就可以来，然后你们就可以成团。那你有做在上面做什么趁机做什么有趣的事吗？没有，我看起来就是会发起约会的人吗？你怎么发起约会？是我授权的，不要怪他。看大家的回答，就觉得蛮有趣的，然后你可以趁机马上直接帮你直接开启话题。那你知道他有成人问题吗？有成人问题，有成人问题，我觉得也蛮酷的。想要问是不是？大家可以上 Sweetgreen 看，对，自己去看。其实有时候我吃美食也会踩雷，但交友软体当然也会有踩雷的时候。它就是一个媒介，只要遵守三个守则：厘清自己的目的，你干嘛来交友；第二个是选到正确的交友软体；第三个是保持弹性警戒，保护自己，这样才不会在感情里面受伤害。感谢 Sweetgreen 赞助播出，请我们吃大餐。总结一下，芦丝葵菲力很好吃。今天最喜欢餐点应该就是菲力，在外面我们不太会点菲力，但这边要点副餐，分量还蛮大，所以你人多，你就是可以选择多样。然后一定，我就讲一句话，你就是点菲力跟马铃薯泥。我觉得芦丝葵适合来这边的人比较像是稳交中。哦，对，就是稳交到一定程度之后，可以邀请他一起来。我觉得像今天这种，就认识对方 double dating 的时候，我就觉得适合，就两个闺蜜或者两个兄弟他们想一起来。如果你是暧昧中的，先不要，负担感有点重。除非你是想要告白嘛，告白，然后确定90%的可能会成功，这样再来。这边的平均价位会比红屋稍微再高一点点，大概是2000-2500左右。那我们今天就是点很澎湃，然后我们四个人的价格，但 double dating 我觉得完全可以。这家剩我们两个人，今天是来约会咯。我们现在在 Bella Vita 准备去吃 Lawrence 牛排，高级的。我最喜欢这个面包，我也蛮喜欢这个面包，因为它的外皮是酥脆的，然后里面是松软的。但是我喜欢芦丝葵的那一种，很 creamy， 滑顺。这个是 Lawrence 著名的冰山玫瑰沙拉，搭配上特制的葡萄酒沙拉酱。拍，我本来想用手机录影的，可是我来不及，它太快了，太炫泡了，华丽，我喜欢。虽然弄出来可能就是一个沙拉。在这种高级餐厅，它的酒费都是另外收的，有些地方是畅饮，有些地方是开瓶，然后这边就是畅饮。我会痛风啊，喝回来。
像我没那么喜欢，但是荆棘的味道有点陈年的感觉。香煎干贝需要多说吗？生熟度刚好，内嫩外焦香，可以再更新鲜一点更棒。我后悔了。为什么？我觉得别人的那碗感觉都比较好。那你喝什么？我喝松露蘑菇浓汤。好像我在一个大自然森林里面，有蘑菇跟松露那种，那上面的气势吸引到我的目光。洋葱汤其实分很多流派，它属于清爽的，然后洋葱有点像是配角，但有些是洋葱浓汤，我比较喜欢浓汤类型。煮牛肉面应该蛮好吃的。法药名称，看起来好吃，是完全跟那个螺丝葵不一样味道。因为螺丝葵就是肉感很重，然后这边就是很甜很嫩的肉，比较有气质一点。我的是带骨的花生，师傅不一定会切到带骨的，但是我今天很幸运有切到。我的这份是十盎司，看起来超有分量，厚切。高级餐厅的拍手法。跟我第一次吃到它的时候一模一样。结婚的通通可以来，我觉得这边就是走，你们已经要走到人生的全部阶段，就来，因为这么好吃的东西值得你们两个一起吃。本人是觉得炉烤牛排大概就是 buffet 等级的，所以我第一次来这边的时候，其实我很犹豫到底要吃那种铁板煎烤的，还是这种炉烤牛排，直接推炉烤牛排。它会是经典，就是经典，大家不要死。不要在那边什么香刷蒜，就是本配那种牛排，完全是不同档次的。它油脂的香气，然后中间的鲜嫩度，我个人是喜欢那种煎牛排的香气，外面焦香焦香有梅纳反应的那种。可是这个做法，因为它是低温烘烤，熟成28天，我那一开始听到我想说，又是在那边给我文案噱头，可以肉的风味都锁在肉里面，我觉得很香，很好吃。如果你想吃那种肉的原味的话，你就是可以切这么大块，非常爽，然后厚度很厚，我再也不会看不起炉烤牛肉了。马铃薯也不错好吃，因为它会加那个肉汁。我跟你说，它的奶油菠菜世界级好吃，但今天的奶油菠菜真的是惊艳到，是我在外面吃不到，但又可以很配牛排的。虽然我没有到很喜欢菠菜，可是我觉得它把奶油菠菜做得很滑顺。切薄切的沾满肉汁，然后你的布丁这样放上来，有颗虾布丁，我觉得它包牛排很好吃哎，因为它本身油脂的香气是来自于那个肉汁的香味，然后它跟牛排几乎是同一个灵魂体，我个人也蛮喜欢吃薄切的切法，因为它的刀很利，其实你可以切得到很薄。吃到这个可以加了，
那提拉米苏还蛮好吃的，酒香，然后在这种不规则的感觉，我很喜欢。那小姐，请问你爱情长跑的秘密是什么？有个很重要的就是要互相尊重，但是要常说请、谢谢、对不起。比如说，你可以说不好意思，可以请你麻烦带我来吃 Rory's 牛排吗？谢谢。这样秘诀就是请、谢谢、对不起，以及要过节。你在致敬林老师哦？没错，彩铃。不好意思，可以请你分享一下我们今天的账单吗？谢谢。今天的账单，我觉得啦，两人这样子花，我自己是还负担得起的约会行程。他两人花起来总共是含服务费7315。这间我自己觉得这样吃下来，就是坐对面的感觉啊，我真的觉得很适合两个人来约会，尤其是那种已经深度交往的情侣。对，我自己觉得他的气氛上啊，或者是价格上啊，都还蛮适合深度交往的情侣来的。我自己觉得这间餐厅的特色是在于它的炉烤牛排，因为你在外面都是吃那种铁板式的牛排，会比较是煎油煎的香气，可是它这是炉烤的香气，我觉得在外面我没有吃到炉烤这么好吃的，所以这间的特色我觉得是来自于它炉烤的方式，然后它整体的装潢是老派之中我觉得最顶级的，很英式，对，它是复古风格，可是你看我这个王位。连椅子都有坐王位的感觉，我觉得是它比较顶级，可是又享受到老派的装潢的氛围这样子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服务生教了我一个点法，我觉得非常赞，可以提供你们做参考。他7.5盎司那个点法，你可以跟他这样点，但请师傅不要分切。是他7.5盎司是分成三个薄片，三个薄片你就没有吃到那个肉感。可是你又想要吃到那个盎司数，所以你其实可以直接跟他们讲，就直接一块厚的7.5盎司。我觉得这点法很聪明哎。老派复古约会餐厅，我觉得我选的这三家牛排餐馆我都很喜欢哎，因为它真的是蛮适合我们频道的哈。因为有些餐厅真的是你吃了，然后付了一堆钱，然后出去你还要去隔壁吃卤肉饭的。说你啊，我知道啦。如果你是跟我们一样，就是有点台味妹妹，就是很喜欢这种老派餐厅的话，可以跟我们说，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多做几种不一样的老派餐厅评比。我们的评比向来都是让大家知道，在不同情境之下，在不同氛围之下，跟不同的人之下，要怎么选跟怎么去。所以从入门款到跟朋友一起吃到真正精致的老派约会，我觉得都有选出不一样的风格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最后就祝福饕客们可以找到一个跟你可以吃1、2、3家的对象咯。大家情人节快乐，可以把这个影片传给3月14号情人节的人们，希望大家都有一个圆满的约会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我的 sweet ring， 我要怎么样才能被你服务到？被我点我台啊！他叫，你好，他叫 Eddie， 超赞的，来找 Eddie 玩。小姐，小姐，请问一下，你今天是什么穿搭？全黑，里面带有一点点小小的低调奢华。低没有奢华，奢华是我内心啊。最后，我是希望 Sweetrin 可以开始出现一些比较友善性别的交友方面，这样我才可以把果果给推销出去。